大家好，我是阿斌。今天呢，我们邻居家里面种这个莴笋啊。我们这里的邻居呢都特别的团结互助。今天呢邻居们都来帮他们了，给你们看一下，人非常的多啊。看啊，在这么我们这里海拔是三千五啊，一样可以种这个莴笋，就是要铺这个薄毛。今天人特别的多。前面呢他们就把这个土坝打一下，就地面的大的那个土块全部把它打碎。你们看一下我们这个地里面的这么小的石头啊，我们全部把它勾来扔掉。大家分工明确啊，挖沟的挖沟，然后用这个线，给你们看一下，用这个线啊，把这个距离给它弄好。刚刚就跟这个薄毛一样宽，然后把这个线给它绷好了，我们就开始挖这个沟，挖这个沟啊。啊，这个沟呢，这中间就会跟这样铺这个薄毛，然后薄毛铺好了呢，大家就开始铲这个泥巴，把这个薄毛上的这个洞，它这个洞已经打好了的，直接把洞给它盖住，然后待会儿的话。我们女同胞们就会在这个洞里面丢这个种子啊，他们这边呢就开始丢种子了。哦，就叫你上来哦。你拉一截尖上去，你看就要点了的，你看吧，你看吧，就这这不是就叫老那个老孔那个，我这修一下，修一下就是长老孔，给没来去。你们想搞这个，先帮我盖好。是，还上来一点，盖得到了，要不还上来一点，还上来一点。哦呀，哦吼，把这长老孔我来修。阿路先拉点点，就是，他就这个了。你在跟哪跑？哦，还就是脑壳大了的嘛。啊，脑壳大。哈哈哈！哎呦。我今天来。哦。嗯。这几个来帮忙，一起来，他家就人气都不错。应该就是全部去。就浇了个花点噶，我想嘛，他办不起嘛。哦。你把狗吧。哎呦，这得很。现在大家就坐在一起休息一下。喝喝开水。又开始继续做了啊！没目标，我们就先等一下。吃中午饭了，然后朋友们，饭也吃好了啊，我们这一片这个莴笋呢就种完了，这里呢还有一点这个种子没有丢完，他们把种子丢完了就完工了。感谢大家观看阿斌的视频啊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